现在是早上6点，那我今天起了一个大早，5点半就起来了。我要去札幌车站搭车去函馆，7点的车。本来以为早上会凉凉的，结果这个太阳晒得很热。幸好天气还行，先去吃早餐，虽然已经要12点了，11点左右。我突然到了我要吃早餐的店，吃蛋糕。人都变少了，现在8点20左右。
香管奉行所。拜拜。